正在借的那些小朋友。哇，什么声音？要吃好，然后哇，什么声音？老大，我这边发生一点状况。刚刚又掉了一些那个声音，不知道是什么声音，就像那个易拉罐一样的声音，哐当哐当的。但我觉得那个声音不太好，反正快一点吧。不行，我不敢过去，那边太黑了。好了。好，那我现在呢，打算第2次进厕所，看一下会不会发生什么事情。这个厕所，这里还有水，来看一下，感觉是有人用的样子，但是这便池是没有人在用的。这为什么有个红色的东西？显得有点恐怖。暂时厕所里面没什么动静啊。这边天气太热了，现在室内可能都40度了。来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手，我手上全湿，就像弄了水一样。这都是汗水呀。这也不知道他们那边的状况怎么样。现在他们全部都走了，只有我一个人在这边。就你看我们这个地方，它应该是之前的一个这个地方的一个实验室，就好多那种奇奇怪怪的瓶瓶罐罐，也不知道是干什么的。就是我有点担心这个地方，怕这种化学药剂它可能会有一些残留的毒性在里面啊。现在就有点安静的可怕。收到。现在时间过去差不多，我想什么都没发生，就是我的那个灯关了一下。那我是这样想的，能不能说把它整个灯给它关掉，然后只靠咱们的夜视，在这个走廊，我觉得会更恐怖一点。那我尝试一下，把这个灯关了，会是什么感觉？我现在完全的把里面那个灯关了啊。好，我现在整个人处于全黑的状态，我啥也看不清楚了啊！我不知道我现在突然所有灯关了以后，就有了一些害怕了啊，什么都看不见。我来检查一下，我这边够不够清楚？这边有点黑，我打算它再开亮点，对，这样。但是我不点，我想选择亲身去体验它最恐怖的一个点，然后用最恐怖的拍法，就是说我这个点是全夜视，然后是完全没光的情况下拍摄。好，完全黑了，我啥也看不清楚了。然后我的机器还在录制吗？这个机器好像也不在录制了。还在录制啊，我只能说现在就非常害怕了。我手里面的机器啥也拍不到了啊。我们这样尝试一下，会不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他们所说的厕所就在前面，但是我根本什么都看不清楚啊，什么都看不清楚。目前我呼叫一下小曾，小曾，收到。你那边有没有什么情况？现在特别有感觉了啊。小曾那边还 OK， 因为他那边很亮的，有灯。我踢到了什么？灭火器。这种地方，来，晚上没事不要给自己找事儿。虽然他刚等来我，但是
你置身于一个这种空旷的地方，就你没办法，就不害怕也没办法，因为你全身神经紧绷，你得听周边那种声音。哎，你们听到没有？那边好像嘎吱嘎吱的那个声音，像在推拉什么东西一样。我很清楚，不知道那边有没有录进去，就有点像推那个小三轮车那种声音，不对，推车是推车的那个声音。老大，你们那边快了吗？老大，听得见吗？怎么了这是？这边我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就一直在咚咚咚的响，可能是附近施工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，然后就整个人现在在冒冷汗。旁边有人施工呀。但这么晚了，应该不会是吧？要不你们快点过来，我们一起过去看一下。你有没有看到什么小女孩之类的？那个东西没有，但是就是慢慢淋的冷汗。啊，那没事啊，应该是没事，你不要紧张啊。好的，老大，那个搞快一点吧，现在也不早了。啊，我这边我现在开夜市。好的。小石，你那边什么情况？是不是有点害怕？敢不敢再走？今天我一天我是找机会我就坐下找机会我就走，因为太累了，very tired。我现在呢，逐渐的适应了黑暗的过程，最少我能看到那边是有光射进来的。整个这个大场里面呢，我可以看到，最少如果有人出现，我能看到啊，包括这一边，比刚开始黑掉还好一点。那么我试着往厕所这个位置走走。我听到里面有声音。等一下，我开个电筒，被迫了啊！我突然听到里面发出的声音。喂，老大。哎呦，你吓到我了，怎么了？我厕所出了点声音。我问一下，咱们这边结束了没？快。就走了。没怎么，就是我这边就感觉一个人在这边有点不太行。你等我1分钟啊，我这边做点事啊。你等我1分钟啊，我这边做一点事啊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有人吗？其实我的手指都已经，这纸巾已经被我弄湿掉了，感觉好像在这边有点。我做的那个小水的条在地上，我再检查一下2个孔，确定了没人，再检查一下1个孔，没人，走出去。吓到我了，里面听到了一点声音，被迫又打开了灯啊。小珍那边又出问题了，小珍，怎么说你那边？小珍，怎么说你那边？你看在机器还亮着，都不是还亮着？亮着的。有没有什么事情发生？你那边？没什么事情发生，但最近这个一个人待在这边有点害怕感觉。这边超恐怖呀！对，你那边虽然比其他地方恐怖的。
我现在把所有灯关了，现在整个是全黑的情况。小石，你那边没有问题吧？小石，小石，你那边没有问题吧？听到那边有声音。喂，有人吗？好的，我们这边反正那个声音在快一点。有人吗？老大，我们这边那个搞快一点，我不行了。会听到那种厂区啊，就因为每次好像都是一布点之后啊，这种奇奇怪怪的声音它就会出现。去探查的时候啊，很难会找到这种声音的那么一个具体的一个来源。怎么样？就是说有声音是吧？怎么样？就是说有声音是吧？就这个是断断续续的，可能是因为那个场太空旷了，回音那个，反正就让人不太舒服。搞快点。就是说，我觉得我现在在的位置在最恐怖的，咱们都坚持一下啊。因为不能每一次就你们说不想拍了就停，每一次都这样不行。咱们现在小曾也一样，咱们坚持半个小时啊。小曾也一样，咱们坚持半个小时啊。好的，老大，还是快一点。那再坚持一下半个小时，好不好？小曾。哎，收到。你怎么不回答？我还以为你出了什么事。看一下你的机器还有多